我们今天的分队呢是按这个 Z 时代来分。什么东西 ？Z 时代。Z 时代就是95年之后出生的，就是 Z 时代。可以说94吗？不可以，这个是网络上的定义。对，网络上现在说95年之后就不行了，是吧 Z 时代，没有。实力。这个对我们很不友好哎。谁是95年之后的？95年之后。我们对。OK， 你不是94的吗？95。啊，老师你好。对。好，那另外一队呢？另外一队就我们3个。你们3个95之后啊。好会。没有，小北都过来了，小北都自己过来了。你说95年之后之后出生，之后出生，我甚至94年都出道了，还出生。反正就是我，嘉尔和丽颖，我们3个一队。好，我们先宣布。他是吗？他是啊，94，他94，你看。我觉得差不多95、94差不多啊，这差不多，不用这么纠结。像我这种差了20年的还在里面，还在里面，好像表示不服气。我有什么资格表示不服气？老了。他们的 leader 是谁？他们的 leader 吴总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我们3个的 leader。我想想，我们还要分 leader 吗？必须，请你尊重我们这一队，请你们尊重我们这一队。你们中间最大的是谁？小九。哇妈！几月？12月。7月。leader 是小九。哦 ，leader 是小九。好。我们今天 boss 依然是 boss， 我们跟着 boss。今天就不是小九了，老Big 9。好 ，Big 9，梁哥就要开始压了。好，我今天我压那个。我们去去年。不要看我们，慎重啊，少年。不要看我们。对，我还是压嘉尔哥这边吧。实有实力。别再压我们了，你换一下口味好不好？你压一下对面。没有，你刚刚一直看着我，感觉我们有一些。我没有看你，我看你是为了你不要看我。我觉得事情的发展是这样的，黄老师跟 boss 是配套的，因为 boss 跟幸运是配套的。对。丽颖一定会抽到最幸运的那个。我现在有点忐忑哎。我说太满了是不是？因为你们的运气实在是。什么意思？我怕我罩不住啊。这位同学，今天的主题是青春丝路，我们丝路。而且今天的冰箱是蕾蕾的。哇！我为什么总觉得我在和命运作对？好，我压嘉尔哥这边，你压哪一队？那我压小九这边。OK。那我们就开始选我们的盲盒，好不好？来吧我们就这样就开始了。不是，我们今天有一个不一样的，因为小北来了，我们需要叫一下小北下来。小北。是这样的，每一队派一个人拿狗粮。然后呢，蕾蕾不能参与，因为她是主人嘛。然后小北去到哪一边就先选。哦，合理。那这样我钳制住小北。对，你放手。对，狗粮我拿一下。刚才分析，他喜欢谁？他刚才比较喜欢谁啊？对，聪明。好，来吧，那我们开始吧。我们俩要比较靠近。你们2个坐在这里，对，要靠近一点。对。然后蕾蕾就放小北，看何老师在跟小北建立眼神沟通，你知道吗？来准备，北，去吧，小北。北，来，北，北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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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！好，结束了吗？结束。来喽，我们交给我们的幸运 boss。好，来抽盲盒。哦，今天是4个。今天。荷尔蒙，梦幻联动素的及时止损。荷尔蒙是
荷尔蒙好像有点针对我们，但及时止损，因为他在《长歌行》里面演笋哥阿笋，对不对？对。参见损特勤。若是在沙场，他们早已全军覆没。那笋你要不要？我觉得里面不知道会是什么。boss 现在沉思，所以你的选择是选荷尔蒙吧，好，我相信你，要不要犹豫一下？不犹豫拿不。犹豫，拿了。拿来看一下。请前往娱乐区打冰球无，敌，耶 ，OK。无敌了！ ，boss，你的专场。我不会冰棒。怎么打嘛？拜托了冰壶游戏规则：2队轮流派出1名队员对打冰壶。轰趴策划人小明提出问题，2位队员需一边回球，一边作答。回答不出问题或者冰壶进洞的就为输。这个很难记。这个他很专业。啊，那换一个行不行？那换什么？换篮球吗？难道？我说你换一个人。哎，你跟 boss 打，你知道该怎么做？没问题，王哥。我提醒一下啊，如果太用力打这个边缘，这个球会飞出去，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安全一点。好，来吧，我来开始啊。 OK，一个问题一直回答哈，一个问题一直回答，不能重复问题。不能重复，对，对不能重复自己，不能重复对方。来，请说出互相的缺点。长得太好看了，个子高，是缺点吗？对，腿太长，就是有时候有点太安静了。话太多，话太多。接不住了，太尖锐了，说话。你已经输了。输了。来，1分。现在1比0，好。下一个问题啊，请说出你最害怕的东西。虫子。老鼠，小九，他碰了，他不是，他没回答。说他说我。真的吗？啊，没有。有，他手不这儿。你听说说了对不对？我听了。说了，往这儿。蟑螂，没碰到。哎呀， 2比0，你进球了。逃过一劫。来，请说出动物园里的动物。哦，这个容易。我先想个10个左右。老虎，老虎，老虎。无敌，他很好，这个他很专业。哇，太强了！果然他们的最高战力，3比0。AK， 我不满意。对不起，九哥。这样，那个他说王嘉尔那个其实并没有说，哦所以我觉得那给他1分，我觉得应该给 AK 1分。好，惜败是吧？这样算惜败。这样的话，对他比较输的比较有。我们好开心啊，是不是一下就有脸面了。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下面派谁？你跟蕾蕾上吧。好，你跟蕾蕾，好，来哎，温柔一点 ，bro。 ，OK。请说出自己最迷人的地方。好羞耻啊，这个。脸啊、眼睛啊、头发都可以，随便。头发、从上往下说，头皮、头可以，鼻子，脖子。好，头发。哎，头发重复了，说2次，头发重复了。 1分。请说出何老师主持过的节目。巴特勒冰箱，关大明，上我的生活。偷鲜的星期天，有，偷鲜的星期五。星期天，没大咖秀，你还得哎，别碰，不要碰。5
4、3、2。中国诗词大会。我没有主持过中国诗词大会。有吗？没有吗？我没有主持过中国诗词大会。那是什么？那个叫做神奇的汉字。神奇的汉字。好，那这边江小哥，欧宪，好，请说出你欣赏的男艺人的名字。王嘉尔、何炅、小炅、AK、谢娜姐，男明星啊，就是个男的。输了，2分。好，2比1，有机会，有机还有，会。还有，搬回来。请给王嘉尔起绰号。大帅哥，大眼睛，小帅哥，小草莓，大草莓。你们知道的，别这样宣传出去，说什么小草莓、大草莓，别这样酷酷的，不是？哇，好厉害！哎不，2比2。好，2比2。所以今天他叫大草莓。大草莓。我觉得大草莓比小草莓还羞耻。叫他今天这些颜色，大草莓。大草莓，今天开始叫他大草莓。播这个，不要播这个，再求你啊！朋友们来了，最后决胜局来了！加油，蕾蕾！王嘉尔，加油！你喜欢买什么东西？买耳机，买喝的，买自行车，买车，买大货车，买房，买小货车，买中型车，买电器，买电视，买电池，买游戏机，电动冰箱，买真空冰箱，电动吸尘机，买饮料，买椰子汁，买椰奶，买椰子水里面的是有机的，奇奇怪怪，买包，买球鞋，买衣服，买洗衣服，耶！1比1平，1比1平。OK。小九压力到你身上了，好认真啊！这个我跟九儿是不是不公平啊？有点太难了。他帮我。 OK， 好，小梁来，好吧？可以。决胜局，加油，何老师，来。一个人身上有多少器官？鼻子、眼睛、耳朵、嘴巴、尾巴、尾巴是啥意思？尾椎骨啊，肾、小肠。何老师血压，血压上来了。自己打进去的，看见没有？请问自己打进去的是我赢分还是他赢分？他赢分了。我进了球窝，凭什么他得分？进自己家门啊！乌龙球输了，对，输了，我们输了。给你们。来，我来。来吧，小姐。我们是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。372，来。看看啊，是我冰箱里的什么食材？哇，这个冰箱真的太小了。小狗能有什么坏心情？蕾蕾的狗狗太可爱了。这里还有狗粮啊！这一看就是一个单身汉的冰箱。那么咱们开始吧。OK 的。有水果，有菜，我看好像很多肉啊，有肉眼啊，有菲力啊，有虾呀，然后菜。他应该也是一个非常爱健身的一个人，因为他本身具有营养的东西太多了。健身的食材，那就叫这个荷尔蒙吧。哇，这好好吃。这是什么呀？鳕鱼。哇，这个好吃，哇，
哦，可以。猪脚，这是什么？鸡胸肉，那是牛肉对不对？对，牛肉。还有这是还是 organic， 还是有机。有机的。我们有这一盒就够了。起飞！吴总，这是你自己吃的吗？对啊，我自己吃的。那你到了这儿为什么还要吃你原来都熟悉那些呢？我觉得你不需要这些食材。那我觉得真的不需要，我觉得有些时候可以放松一下，可以放松一下。对吧？好，谢谢。就给你们了是吧？来吧来吧，我们继续。到他们选，到他们选。那我们直接开冰箱了。来 ，OK，你们选吧。反正因为我看到名字，我大概能想到是。哦，真的？真的？吗？我大概因为我的冰箱里面，哪个最好？你觉得哪个最好？我想选梦幻联动。梦幻联动，那留给我们，你们选别的2个。我们就选梦幻联动好。哎呀因为我觉得在座的各位，我们就是梦幻联动。耶！ OK， 去健身房做核心训练。核心训练，什么核心训练啊？青春的体力核心训练游戏规则，2队分别派出1名队员参与核心训练 PK。参赛的队员呢，需要把你的膝盖并腿坐在垫子上，双手呢就抱着大腿移动垫子，先完成1个来回的队员就赢了。来吧，来吧，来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加油加油加油，斗起来斗起来斗起来！哥，我知道你累。对，太累了。你去试一下。这一下，哇，好快好快！哇，这样好快。哇，这个小白好厉害！哇！有机会，王嘉尔。我感觉我的屁股要抽筋了。是了3局2胜。不要，别，不要了，认输，累了，他又渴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那就让我们喝一口茶里王，让我们一口回甘，一入称王。你为什么每次这个的时候就会提高10度你的音量？不好意思啊，对，还需要一点点努力。可以吃饭了吗？我们直接快进到吃饭环节。你没做发型吗？今天？哇，你这也很厉害。肥肉啊！你说我这才是肥肉啊！多少？810，磊磊，810，开了，开了。哇，感觉很不错。蘑菇，草莓，虾仁儿。哇，我太想吃这个了，腊肠。腊肠。哇，好香。胡萝卜、西兰花、蘑菇、草莓、腊肠、虾仁儿，都是他们的。对啊，对，都是我们的。怎么惨上加惨？嘉尔到我们了，你们来选。来，我们来选。速度与激情，请吴磊自定义游戏，决出胜负，争取盲盒。他想一个游戏。我们大家上网吧去决战通宵。这个游戏可以吗？要选一个在这里能完成的，在这里才能完成的。哎，我有一个游戏，你说。基本规则就是这样，就是有4个方向，上下左右。就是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跟对手出拳的方向不一样。首先是石头剪刀布 ，1 2 2的时候出拳，叫 1 2。好，你赢了，你就先打。你假设我赢了，我先打啊。比如我打这边，你就只需要往上下这个方向。黑白配。对，等于是这个，你不能跟我同一个方向啊。然后我没打中，就换你打啊。就是你这样的话，我这样的话我就输了。你就输了啊。我们打的时候要配音，这是灵魂。啊，那我就这样吗？也可以。不是吗？就是你要想要也可以。OK， 类似这样的游戏。到这来玩。Boss， 你要不要练习一下 ？Boss 上 ，Boss go。磊磊，哇 ，Boss 加油！慢慢来，弟，慢慢来，准备。1 2，锤，打。哎，他是这么打的。
对，他也有 fake， 他有这个直打吗？他只有上下左右，只有上下左右，只有上下左右，对对。好，来，丽继续，你也要，我的反应不行。他继续打他，你也要，好，再打。好，这回输了。好，现在开始比赛了，大家练完了开始比赛。那我最后好了，我怕我1穿4啊。哟，我怕我1穿4啊。哟，来，我跟你先。来，go。要不我最后了，这个是。你们先拍谁 ？AK 先吧。啊，那你先，小明先。哎，我跟你说。没事，看，直接去那个。好，走。你懂我意思吗？那这样打过来，你就直接去那边。来，那个 AK 这样打过来，你的就往这边，就肯定不会。最弱之人的对决 AK 加油 ，1 2 1 2。下一个，来，1 2 1 2。没事，boss 上，我输了吗？你先，输了。啥都是。我们打的时候最好还是要出声啊，这样更好玩。1 2。啊，继续，可以，没关系。啊，我要 OK。1 2。OK， 好，来，小九上。哇，他们队变强了。小九 ，Jackson， 你是不是跟他说了，就是同手反向的那个绝招？哦，你怎么这样？来，准备。1 2 1 2。没事，继续。nice。OK， 好，加油上，没关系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พี่แจ็คสัน 1 2 1 2。有吗？可以，有。漂亮 ，Jackson， 有没有？哎，这个是不行的。他在你这样的时候已经那边了啊？是吗？我知道，但你在这边太快啊，他反应比你的全变得还要快。那重新来一次啊！这样可以啊！好，来，1 2。可以。这游戏自己接，你看进阶了，1 2 No， right。可以。傻到。这可以，这还不行吗？我玩这游戏玩了3年了，第一次有这样的版本，第一次有这样的版本。你来吧 ，Go。1 2。家人搞定他，不要留给我。Round 1, baby, go！ Go！
王嘉尔到你了。要发出声音啊 ！Yes！ 大磊！ I got it right there! Right there! Right there! Let's go! 已然变质了这游戏。到我了是不是？耶！好，到磊磊。One KO。漂亮。是吧？没事，输了。到我。啊，我尽力了 ，boss。磊磊太强了。磊磊最后一个了，最后一个了，加油！来，准备啊！哎呀，这个有点累啊，嘉尔哥是来消耗体力的，其实。来。One two。那我们直接开冰箱了。来，我们来看看里面食物吧，先，好好奇哦。我大概能猜到是什么，这个很美味，其实我最爱吃。我们没有盲盒了吗？是吧？最后一个，直接拿出来。对，是什么？请前往客厅发现纸巾下的秘密。什么意思？纸巾下的秘密 ，secret。纸巾。那是那个吗？这儿。哎，怎么会有个东西在这里？哦，好自然。有一个人在上面抛，下面一个人不许用手，只能用身体的其他部位，用嘴或者是下巴这样来接，或者这样接。你们怕我这，你相信我，我的嘴很厉害的。好 ，OK， 来，你们派谁？我来，好难这个。加油 ，AK， 加油！来，准备，走。哦。要走。世界上最远的距离，不是生与死的距离。我们派出好嘴王嘉尔，准备好，这样吗？可以。好，3、2、1。这是哇！我天哪！没关系。谢谢了。哇！我们其实现在不有心理压力，我们要输了，他们还能有点别的，所以说我们不要有心理压力啊。加油，九！ Come on！ 这好难啊！好难啊！我来扔，嘉尔还是你接？好，等会儿，冷静啊，冷静。哥，你不用这样，就直接。我知道，我就松手。对，来了。无敌！你们这个队只有 BOSS 拿下，我们有第一合作了，好开心啊！我们没有盲盒了吗？是吧？来了。只是想尝试一下赢的感觉。今天会赢的。哎！哇！ 好强啊 ！Good mouth，Good mouth，Good mouth。王嘉尔一把好嘴，我嘴太厉害了。好，下面你们谁接 AK 的？小九，你来还是我来？你来吧。那我来。 ！OK。
3、2、1。哦，好难。这个他在这儿，就在这儿吗？哎呦！来，准备，小心啊，走。哦！